我相信大家都学了到了几招，比如说夏天不要再吃冰的了，乖。然后夏天呢，我们可以去泡温泉啊，好试试看哦。但是身体的水分怎么样去把它排出来？刚讲了好几种豆子，红豆、绿豆、赤小豆、薏仁、黑豆。哇，我100分呢！你都记起来了，我都记起来了。五豆齐章，五豆齐章后，我告诉你，这些都是让你湿气可以排得掉，而且身体会更健康。再来还有就是哈，洛丽煲汤，你在脸书上面找到洛丽老师，你会发现她汤品太多了，我实在没有办法一次介绍给大家。如果你自己要用食材，才包自己熬，或者是现成的家庭号、个人的，我觉得你都可以有这样的饮品来喝。但这一招就是请妈妈发挥你的爱心，祛湿，夏天要多喝一点的这道汤品。洛丽老师要介绍什么给大家？今天要介绍的是大黄瓜赤小豆排骨汤。对，其实夏天呢，也是瓜类盛产的季节。对，不管黄瓜、大黄瓜、小黄瓜、冬瓜、对，蒲瓜这些，其实多吃，因为其实瓜类的食材呢，本身它有补水的作用，然后它也非常利尿，它对于我们皮肤的保护，然后对我们的肠胃滋润都是很棒的。所以呢，今天我特地选了大黄瓜。大黄瓜，对，大黄瓜又便宜，对，很便宜，气鬼啊，干单，而且在香港呢，他们其实有所谓的老黄瓜，他们会把大黄瓜刻意再拿去晒，对，晒到黄黄的，可是这样才会甜啊。第一个会甜，第二个就是说它维生素 A 抗氧化会更高，氧化，是，OK， 好，大黄瓜这么好用，对，很好用。那带皮，好，一定要带皮，对，因为它维生素大部分都是在皮上面，对，然后切大块就可以包。那五花果本身就是润肠健脾胃，然后对排湿也很好，然后有便秘的人士夏天多吃五花果，甚至把它拿来当零嘴吃都很好哦。对，新鲜的五花果是可以的。你看的，它打开的时候，它其实有很多的小小的蜜，对，像纤维一样的，对，所以它也可以润肠，对，还有帮助你排便的效果，没错。好，对，还有那蜜枣其实就是红枣，还有补气的作用。是，对，那陈皮因为呢夏天湿气。那也很多人会有伤风感冒的问题，所以呼吸道可能会比较弱，所以呢我们在家这边特别加了一个陈皮，第一个让增加汤品的一个甘甜的味道，然后呢陈皮本身它有热水止咳化痰的作用。那特别在讲到赤小豆，刚刚我们讲赤小豆其实是红豆功能的加倍，哇，好喝耶，谢谢。这个有这个什么陈皮，好香哦，陈皮很像蜜枣的那种鲜 甜，然后无花果的新鲜的那种感觉，还有大黄瓜的润，这都不用放调味料了哈，这应该只用盐巴啊。对，但我盐巴也只有放那么一小匙提个味。哦，对对对，好，怎么做？大黄瓜不去皮，把所有的食材放到煲汤里面2个小时就可以了，就可以了。就可以喝了，然后祛湿健脾胃、利尿、消肿，消肿还可以降火。那这边特别讲到赤小豆，就是其实大家认为说夏天除了要清热之外，夏天还有一个很重要，一定要帮助你的气血循环。其实夏天是可以补的。这个补是叫我们叫滋阴呐，滋阴。对，而且还有一个就是因为在夏天的时候，因为很会流汗，对，所以这个祛湿的功能在这个时候可以发挥得淋漓尽致。因为这个湿哦，一年四季就很难除，没错。我们有句话叫做“千寒”，就是寒气，它其实很容易跑出去，但是湿气很黏，就像你吃干面有没有？那干面那个一吃下去，那个面条上面都是什么油油的，就是如油入面，它黏住了。很难清洗，都用热水，这个热，所以我们要喝点热汤，让它这个湿气能够出去，就是这个道理。所以喝热汤的时候，其实发发汗是好的，发发汗，去湿湿，对，然后再帮助气血的循环，对，这很重要。对，我觉得很多人就是那个气血循环，尤其女生哦，女生很容易那个血液其实到脚底打不回来。我们常常说脚哈是我们的第二个心脏，那就胖没瞪眼啊，就血液回流不好，然后膝盖就不好，脚就没有力气。那像这样的女士，我就会建议就是煲汤的时候可以放一点当归，对，它有活血的作用，尤其在夏天这时候很适合喝一些当归汤啊，或者是一些当归的一些配方，因为你要有好的东西进来，把我们不好的水往外推，所以当归它本身可以活血，就对女生啊，那如果男生的话没关系，你们可以加一点玉米须也不错啦，是那什么味道，或者是枸杞，这些都很棒。怎么样去拿捏
要，因为其实Lori 老师他自己花了很多的时间去学了这些中药材，然后呢还有营养学，他自己还练气功，所以你会在他的脸书上你看到老师的好多好多这样搭配男生的，这样搭配小孩的，这样子妇女的，这样子，这个是我们男男女女都可以喝，对，家庭大人小孩老人都可以喝的。是，所以疼爱自己，你要把观念上稍微扭转一下，不要想说夏天就跟咸宁一样吃冰，对不对？残害身体嘛，对不对？我们相约一起坦诚相见去泡汤，多好啊！哇，以后就发发汗了，美人汤享受一下。记得 Q 我，记得 Q 我，你好，我也要，我也要，我们一起就开，你要来吗？节目后我们就来吃，泡完汤以后要一起再喝。然后我问你老师，你要带汤包好了，没问题，我们就在那边喝，泡完汤喝就喝。我赶快上脸书，先给他全部定下来。谢谢我们的贵宾，感谢大家，谢谢。我觉得像我很担心小孩子吃冰，像我们家两个女儿啦。